次列车现在开始检票，乘坐该次列车的旅客，方向的到187次列车。 这边还有一条就是那个。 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欢迎您乘坐高铁动车组列车。我代表动车组全体乘务人员向您问好，祝您旅行愉快。同时。 来出票的旅客，请您携带好您的入境。